国七十周年之际，我们阿根廷天南汉家组织了几位特别热爱中华文化的阿根廷友人和我们的几位华人同胞一起走入公众视野，向阿根廷人展示中华文化和汉服服饰之美。在此祝祖国生日快乐。你好，我是贝朵。中国生日快乐，我爱汉服。你好，你好，我叫公孙，我喜爱中国文化和汉服，已经有40年了。我祝中华人民共和国70周年快乐。外国人对汉服知之甚少，我们天南汉家利用一切机会向海外宣传汉服文化。你好，你名字是谁？恭贺中国70周年快乐！我喜欢中国文化，我喜欢中国汉服。谢谢。我是袁林。我有一位祖辈是中国人，我也有一部分中国血统。我喜欢中国文化，我祝中国生日快乐。我叫孙蒂娜，中国生日快乐！我爱汉服。中国生日快乐！阿根廷天南汉家，恭贺祖国70周年华诞，中国生日快乐！阿根廷天南汉家，恭贺祖国70周年华诞。